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耳根创作，头陀渊、小桃红为您播讲的《一念永恒》，后期制作平海林风，第916集，张大胖的梦。几乎在白小春挥手间，巨大的战舟在这通天海上向着远处呼啸而去时，星空道集宗的彩虹上几乎所有弟子此刻都一个个激动了。终于走了，苍天有眼啊，那白老怪可算是离开宗门了。他在的每一天对我来说都是心惊胆颤啊，祝福他这一次能在里面陨落，让老天爷把这祸害收走吧。这该死的乡下来的外人总算滚了，快点滚出我们星空道集宗。星空道集宗的弟子此刻是激动无比，甚至有一些弟子眼圈里都有了眼泪，更有一些不知从什么地方取出铜锣，好似过年一般。整个星空道集宗顿时就洋溢在了一片喜悦的气氛里，欢呼声、激动声、锣鼓声喧天而起。他们也实在是没办法，那白小春修为高、身份高，他们打不过，心中的嫉妒已经到了极致，偏偏表面上又不敢露出太多，压抑得不得了。如今看到白小春离开，他们的兴奋已经无法形容了。这种种喧闹之音传开很远，而那战舟此刻虽在疾驰，可毕竟还没有走太远。站在战舟上的白小春也自然而然的就听到了背后星空道集宗的欢呼。他眨了眨眼，干咳一声，心中满是感动。他觉得一定是自己太优秀了，不然的话为什么自己每离开一个地方，那里的人在欢送时都会如此惊人的相似呢？啊，好久没有听到这样的声音了，看他们是多舍不得我，眼看我离去都这么欢送了。白小春他这脸皮是从小就很厚，此刻向着身边的宋缺以及赵天娇等人感慨。宋缺沉默，赵天娇则是神色古怪，一旁的白林呢只能苦笑。不行，他们既然这么欢送我，我白小纯身为太上长老岂能没有表示？来人给我停船。白小纯抬起下巴，对于星空道集宗这些人的言辞，他表面上很大度，可心中早就记仇了。此刻琢磨着不能让这些人太开心，于是袖子一甩。他是这艘战舟上的最强者，他的话语船上的弟子哪怕不悦也只能遵从。刹那间这舟船就猛地停顿了下来，星空道集宗内的弟子此刻都在振奋欢呼，可他们的激动还在沸腾时，忽然的不知谁第一个看到舟船停下，顿时惊呼失声。大家快看，那战舟怎么停了？天哪，怎么回事啊？他不会不走了吧？很快的，越来越多的人察觉到战舟的停顿，刹那间星空道集宗顿时就寂静了，无数的目光带着患得患失齐齐看向战舟，心中紧张无比。而此刻的战舟上，白小春站在那里遥望星空道集宗，眼看听不到了那欢呼与锣鼓之音，白小春再次干咳了一声。看来大家都舍不得我呀，罢了罢了，把船开回去，我去和他们道别一下。白小春觉得自己是个很懂礼貌的人，此刻脸上带着笑容，话语一出，赵天娇与白林等人立刻面面相觑。而这战舟也在白小春的命令下慢慢的重新向着星空道集宗回归。这一幕顿时就让星空道集宗的弟子直接要炸了，一个个神色大变，心神都有天雷回荡。他怎么回来了？出什么事了？这怎么可能？都
怪你们啊，都怪你们，之前太嚣张了，现在他不走了，怎么办？怎么办呢？就在众人紧张无比时，担忧不止时，忽然呢，从那最高处的紫色彩虹上传来星空道基宗板神老祖那近乎咆哮的低吼：白小纯，磨磨蹭蹭的又要作死啊，你到底走不走？这声音就好似阵阵天雷在这天地间轰然爆开，使得苍穹变化，风云涌动之时，通天海也都掀起大浪。白小纯更是被震得双耳欲聋，身体都哆嗦了一下。我只不过想和大家告个别而已。罢了罢了，调转方向，目标通天岛。白小纯撇了撇嘴，赶紧高呼，心中升起无限感慨，可却没办法，他觉得自己打不过那位半神老祖，此刻只能叹了口气，用目光无声地望着星空道极宗，算是告别了。很快的，这舟船就改变了方向，重新向着通天海深处呼啸而去，越来越远，直至消失在了天边。与正是这个时候，确定了白小春真的走了，星空道极宗的弟子才总算松了一口大气，一个个又激动了起来。而白震天的闭关也在这一刻结束，他深吸了口气，觉得这天地如此美好，此刻含笑走出居所。还有李显道，尽管与白小春已经缓和了关系，可白小春在的时候，他还是觉得心底不自在，此刻只觉得全身一松，久违的超然感再次浮现神情上。而如今在外散修的陈鹤天也第一时间知道了白小纯离开的事情，他也激动了起来。那该死的家伙终于走了。陈鹤天深吸了口气，心中洋溢振奋，一晃之下直奔星空道极宗而去。通天海上风平浪静，金色的海水使得哪怕是黑夜也会让修士在看去时别有一番风景。尤其是这一次的航行不是当年星空道极宗的天骄前去战场，所以在心态上舟船上的那些元婴修士也大都相对平稳不少，甚至相互之间也都有意的想要交好关系。毕竟这一次的天尊收徒，他们需要面对的更多之人是其他三脉那些素未谋面，甚至在功法在生活习惯上都截然不同的陌生人。如此一来，彼此抱团的话将会使得此行更为顺利一些，而且大家都是通天河东脉之人，就算真的有人可以成为天尊弟子，也都希望是自己区域之人而非其他三脉之修。同时这些元婴修士对于白小纯这里也都极为恭敬，只是临走前星空道基宗的一幕让他们心头总是有些不安，一时之间没人敢去主动拜访白小纯。白小纯也觉得无聊，当初他航行去长城时用了近半年的时间，如今去的地方是通天岛，按照时间去算的话半年都不止。如此长的时间，白小春琢磨着自己应该找点事儿来做，而首先要做的就是帮助张大胖修为突破，毕竟只要突破，张大胖就可以参加天尊收徒的试炼，而若没突破的话，他也只能等其他人试炼结束后一起跟着回去。想到这里，白小春立刻就动身去了张大胖的房间，以张大胖和他的关系，白小春自然做主的给了他很不错的房间，也就是当年他所居住的第二层大房。此刻的张大胖正站在房间里的露台上遥望外面的通天海，心情很是激荡。他这一生
在这之前去的最远的地方，就是从灵犀宗一路到逆河宗，而后星空道极宗。如今终于走出了通天河东脉，心情很是振奋。实际上当年白小纯等人去长城时，他虽在闭关，可也知晓自己没资格同行，心头多少有些惆怅遗憾。他的心中深处也藏着一个梦想，走最远的路，看更多的天地。张大鹏深吸口气，心情激荡。他之所以那么坚定的要去通天岛，说来也简单，实在是他在大半个月前从来不做梦的他突然做了一个梦。梦里他似乎到了一个奇异的世界，他苏醒后隐隐有种说不出的预感，这一次的通天岛之行将是自己这一生的转折点。自从我念丹大成之后，我的预感虽不经常出现，可每次出现都很准确，这一次一定是我这一生最大的造化。张大胖深吸口气，目中越发坚定起来。也正是在这个时候，白小纯来了。本集已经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请您多多点赞评论，喜欢请订阅此专辑，转发到朋友圈，谢谢。